那么接下来呢，咱再来看看咳嗽、咳痰和卡血这个朋友。我们知道咳嗽是一个什么呀？是一种其实是保护动作，对吗？把你呼吸道的分泌物排出去，所以没人会考你咳嗽的。那么只是考这个咳嗽，如果影响到你的睡眠了，影响你到工作了，那么这时那是出问题的。好，那么咳痰是什么意思？借助一个咳嗽，对吧？把分泌物怎么样啊？排出去。那这就是咳痰这个概念。那好，如果你一般的来讲，我们的痰也就是白色，可能略略的带点粘稠。但如果你是其他特殊的痰，那这问题就来了。所以考点不在这儿，考点在这儿。不同疾病痰的特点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我们后边要讲到大型肺炎的时候，那么它的痰是一个铁锈痰。那再比如说金黄色葡萄球菌，这个痰是脓性痰、脓血痰。血也很贵，金子也很贵嘛，脓性痰、脓血痰。克雷贝杆菌肺炎痰的特点是砖红色胶冻痰。那么如果是真菌感染，这个痰是比较粘稠，而且拉成丝状，这个比较少见比较少见。那么肺脓肿并不陌生，脓臭痰这谁都知道。好，下边一个肺癌特点，刺激性咳嗽，痰里边带有血丝。而支气管扩张症是慢性咳嗽，大量浓痰，反复卡血。好，急性肺水肿的病人，粉红色泡沫痰。那这儿的考试怎么考？这儿的考试那就基本上来讲，那给你一个，比如说给一个疾病写几个痰，或给一个痰写几个疾病都可以啊，正着出倒着出都行啊。问你哪一个是哪一种情况？但是各位亲，那么尽管不同的疾病有不同的痰的特点，注意这些痰的特点只能提示你可能是哪一个疾病，可能是什么，但是你要确诊是否是这个疾病，那么你得找到真东西。我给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们考试大热性肺炎肯定要考试那么考试的时候有同学学的就特别死了，老师我没见到铁锈痰，所以我就没诊断大热性肺炎。你看他这个学习，注意这一些痰是提示你有可能是这个疾病，但是如果我要确诊大热性肺炎，那么你得做痰培养，找到致病菌。所以你看这几个肺炎，那么都是一样，确诊的方法都是痰培养，找到相应的致病菌。所以这是对痰的理解。接下来咱来看卡血。卡血是哪儿的？呼吸道的问题，对吧？经口腔卡出来的，经口腔。那么这儿考什么？后边你看我们很多疾病，当你讲结核，当你讲支扩的时候，都会说到卡血的问题。他会说到小卡血、中等量卡血怎么处理，大量卡血怎么处理，那么数值不再显示了。所以这儿的考点记什么？那么就记您这个朋友的数值就行了。小量卡血那100毫升以内叫小量卡血，中等量卡血100到500毫升。那么大卡血，注意这都是24小时一天的大卡血要么是一天500毫升，要么是一次卡血300毫升。那么这个是卡血量的记忆，但是注意各位亲，对于这样知识的学习，您把提点记在哪儿呢？记到这儿就行。但凡遇到轻中重、大中小、数量这样的字眼那么你就记到中等量这个字眼记到中那么你把中等记住了，左边就是小量，右边就是大量了呗。所以中等量卡血100到500毫升。好，这是对卡血概述可出提点的地方。那么接下来呢，你看都是血出来了，那么有的是卡出来的，有的是呕出来的，所以要和你所学的消化系统疾病的呕血加以鉴别。呕血都来自于消化道，消化道哪儿的呢？当然是上边这儿，底边你都拉出去了，对吧？多来自于那个上消化道的出血。这是一个卡血和呕血。那么卡血和呕血
最主要的鉴别点这儿呢，那你比如说卡的这个疾病，基本上来讲是不是呼吸道的症状啊？比如说我们讲结核，我们讲直扩，那会出现什么？卡血，卡出来的血，第一个卡血，先说卡血，第一个题眼它是呼吸道疾病多见，第二个卡出来的颜色是不是比较鲜红一些呀？那么另外里边是不是有痰液或者有泡沫啊？有泡沫，那么常常喉部发痒等等，呕出来的血是消化道的，那有恶心呀等等，它的外观是什么样的呢？外观一般都是颜色比较暗一些，咖啡色的，混有什么？混有食物，所以这个你就把卡血跟呕血鉴别出来。另外注意，呕出来的血从消化道来的，一般的都是带有什么呀？酸性。从酸碱的角度来讲，一般都是酸性。好了，那么相关的疾病，注意这一些相关的疾病不需要记。那么这儿如果可出一个题，那他就会问你，那么我们国家或者国人卡血最常见的疾病，把这一堆写这儿了，选谁？选肺结核。再说一遍这道题，遇到这道题干是我们国家卡血或者国人卡血最常见的原因，最常见的疾病，选肺结核。出题结束。好，下边看这道例题，下列引起发作性咳嗽。那么发作性反复发作性的，那这个疾病呢，就是我们所说的有一种哮喘，叫做咳嗽变异性哮喘。那么它的咳嗽特点是发作性咳嗽，答案选 B 选项。好，再来一个，下列可以引起金属音调的这种咳嗽，那就是什么呢？癌肿堵塞了，压迫了这个气管，那么叫做支气管肺癌。这题老考，这题经常考核大家。当这个肺癌癌肿堵塞气道的时候，或压迫气道的时候，那会出现这个病人咳嗽特点叫做金属调，调比较高啊。那下边这道题其实是白送，造成卡血心血管里边，我们刚才讲半天都是呼吸系统结核了，支扩了。那么心血管里边常见的一个卡血的疾病呢，是风心病二尖瓣狭窄。答案选 C 选项。那么至于二尖瓣狭窄，我在后期还要给大家讲解一遍，讲它的杂音的时候还要讲解。当你后边学习疾病的时候，也就学风湿性瓣膜病变的时候，二尖瓣狭窄在那儿考3个分支，所以还要考你，所以它也是一个相对大腕一点的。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看这个恋人呼吸困难。那么呼吸困难面上就实际上就感觉到气儿不够用呗，那么病人产生呼气费力，这是一个主观的感觉。你看这个图很漂亮吧？这个图很漂亮。那么结合这个图来看一下，呼吸困难这个恋人每年给咱们送来1个分值，那你跟邵老师做一个动作就行，先做一个吸呼吸呼，呼吸困难实际上是几个动作呀？2个动作，呼是一个动作，吸是一个动作，对不对呀？来，吸的话，气体是不是从大气道进来？从大气道进来，你看这是不是一个主气管？这是主气管，然后往下分支，你看到这儿就分支了，那不就叫做主支气管吗？然后分别进入我们的左肺和右肺了。你看这个肺的形状像不像那个气球似的？当你气一进来的时候，这个肺是不是就胀满了？那么当它一放气儿的时候，是不是就这气儿要跑出去呀？好，那么考点就在这儿啊。那么第一个，当你大气道受堵了，比如说我有气管的异物，或者我气管大的肿瘤堵在这儿了那么这题老考啊。那这个时候你说你吸气的时候你容易进来吗？不容易进来吧？不容易进来。那么这儿不就表现为一个吸气性的呼吸困难了吗？那么气儿进不来就表现为吸气。好，那么下边咱们来还结合着这个气球，呼气的时候它是靠着胸廓的回缩，膈肌的上抬，你看着胸廓的回缩，这底边是膈肌啊，膈
膈肌的上抬，是不是把这气球里边的气往外压呀？那你要往外压的时候，你是不是得先从小气道，然后进入中等气道，最后是不是从大气道出去啊？那你想，如果你小气道堵了，小气道窄了，那你这时候你这个气往外压的时候，是不是不好出去啊？所以那么主气道或者是大气道病变的时候，那它就表现的是吸气性的呼吸困难。那么要小气道病变的时候呢，不就表现的是呼气性的呼吸困难吗？好了，这就是考试的题点。来，下边咱接下来看第二个呢，呼吸困难的病因、发病机制和临床特点里边，考点在它的临床特点。那么首先来讲，你看我们在呼吸系统学呼吸困难，我们在心血管系统也学呼吸困难，其他地方也碰到呼吸困难了。好，那么最多见的情况就是呼吸系统常见的肺源性的呼吸困难。那么首先第一个我们熟悉了，第一个叫吸气性的呼吸困难。那么吸气性的呼吸困难常见的病变部位是不是大气道这儿堵了呀？那么大气道这儿堵了以后，你气儿吸不进来了，越吸不进来，你是不是越想使劲吸？当你一使劲吸的时候，那么这儿的第二个题就出来了，叫做什么呢？三凹征，有3个地方的凹陷。注意这3字儿的，我说了，但凡遇到3字儿的地方，您别马虎，要认真记清哪3个地方的凹陷。看着有胸骨上窝，有锁骨上窝，还有肋间隙。你看这3个地方的凹陷，胸骨上窝，摸着自己胸骨上窝、锁骨上窝，还有肋间隙的凹陷。这个是3凹征。那么这是第一个题点，吸气性呼吸困难里边的第一个题点，实际上是在大气道是在大气道。然后出现的是见到的字眼是3凹征，大气道就在这儿呢在这儿呢，气管肿瘤、气管异物。那么3凹征是哪3个地方的凹陷？胸骨上窝、锁骨上窝、肋间隙明显的凹陷。好，这儿一共就2个题点。好，那么有吸就有呼了。呼的话，你看看这个是肺泡，你看我们肺组织，你看上边是气管，然后往下走，那么这个气管往下是不是有支气管之说啊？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平时有不是说大气道和小气道啊？实际上就是大气管和小气管嘛，咱们就管它叫气道就行了。那么这个当它参与呼吸的时候，注意气管只是气体在这儿流动走动的管道，我们的气管不参加气体的交换，那得谁参加气体交换去呢？肺泡管、肺泡囊、肺泡这样的管去参加气体交换。所以那么我们肺的功能，一个是呼吸，一个是不是气体交换呢？那么你看肺泡就是这样的结构，半囊型的结构。好，那么有吸就有呼了，吸是在大气道，呼就在什么呀？在小气道。小气道发生问题，那么常见的疾病，那你比如说支气管哮喘，注意这个支是小分支那个地方，还有 COPD， 后边我们要讲的这2个疾病，就光 COPD 和支气管哮喘，在你呼吸系统考试过程当中，这2个疾病就要给到8分左右，这2个疾病占到8分，所以我在这儿一提而已。但是在那儿分，它就不考这个小气道的问题了。那这2个疾病，他们发病的时候都是在小气道，所以他们都表现的是呼气性的呼吸困难。好，那么还有一个叫混合性的呼吸困难。那么这个混合性的呼吸困难主要发病机制就是气体交换面积减少，弥散功能减退。这你记不住的话，那记住一些什么呢？你看我大气道的病变有气管的肿瘤、气管的异物，小气道的病变有慢阻肺 ，COPD 又叫慢阻肺，对吧？还有支气管哮喘，又简称哮喘，大小完事儿了。剩下的这一些疾病，比如说肺部的病变、肺实质、肺血管、肺间质，还有胸膜的病变。那胸膜病变，比如说气胸，还有胸腔积液，那是不是都属于胸膜里边的问题呀？那这一堆都属于什么？混合性的。那这不又出题了吗？
我把支气管哮喘搁这儿了，哪个不属于混合性的？或我把那个气道肿瘤搁这儿了，哪个不属于混合性的？这题就完成了。好，讲过肺源性呼吸困难以后，我们来看心源性呼吸困难。那么心源性呼吸困难，注意这儿当朋友对待了啊，更多的知识点在哪儿去讲了？在心力衰竭那儿去讲了。这个图你很熟悉，这是循环系统，又叫心血管系统的路线图。好，那么心源性呼吸困难最常见的原因就是谁呢？慢性充血性心力衰竭。那么我们说这个心力衰竭，当后期讲病的时候，心力衰竭每年考试大概要占到4个分值呢啊。那么这个心力衰竭分为左心衰、右心衰，如果左右都有了，又叫做全心衰。我在这儿不讲那么多心衰，我就先来看看左心衰。我只讲一个左心衰。左心在这儿，左心当它发生衰竭，学循环系统的时候，你就记住一个堵车的道理就行了。当左心室发生衰竭以后，那你说心脏干什么活啊？收缩舒张，收缩舒张，心脏就干这点活啊，蹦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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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收缩舒张，收缩舒张，收缩泵血，舒张接血，它就干这点活。你别看这个，那没它活得了吗？对吧？左心室收缩泵血泵到这根管子里边去，叫主动脉。主动脉是一条大的主河流，上面有好多枝枝杈杈，供脑袋的，供心脏的，供其他各个地方的，对吧？好，现在当左心发生衰竭以后，往前泵出的血量就少了吧？什么原因？您甭在这儿学，在心衰那儿学去。泵血少了以后，那你说它的收缩，当它衰竭收缩舒张能力不行了吧？一个是泵血少，是收缩能力不行，舒张能力不行，接上方的血不行吧？您就给我记住了，这份往前泵不出血去，那么我往后您也别进了呀。我前边车出不去，您后边您就堵着吧，就这道理。所以现在堵车堵在左心室这儿了，那你就往上堵吧。左心室这儿堵了，这根管子往下送血少送吧。那么这个在这儿呢吧，肺这儿淤血了吧，所以过程您都甭要，过程在心衰那儿学。现在跟我记一个结论就行了：左心衰，肺淤血。肺管什么的？管呼吸的。那它淤了很多很多血，那它不会有呼吸困难吗？有了吧？所以这叫心源性的呼吸困难。好，那么除此之外，还有2个不是很重要的朋友，比如说中毒引起来的一氧化碳中毒，可不可以出现呼吸困难？或血液系统疾病，那你比如说贫血这样的病人会不会出现呼吸困难？会呀，不考啊，不考，知道就行。好，下边咱来看看这个呼吸形式的异常，这儿可以有一个题点。那么其中有一个有阳气的名字，注意现在考试越来越阳化了啊，越来越阳气了，那么就是现在大家整体水平都提高，所以你得越来越阳气了。那么这种呼吸叫什么？库斯莫呼吸。库，你看这个按拼音，注意这样的，他不会说考你库斯莫呼吸怎么写，没有，记住前面个那个英文打词儿就行了啊。它实际上叫库氏呼吸，有的就叫库斯莫呼吸。那么实际上就是呼吸深大，是由于代谢性的酸中毒引起来的。呼吸深大，那么常见的疾病，糖尿病酮症酸中毒、尿毒症酸中毒，所以库氏呼吸或叫库斯莫呼吸。注意第一个题眼儿，呼吸深大。第二个，我们在哪儿能遇到了？我们在糖尿病酮症酸中毒还有尿毒症酸中毒的时候遇到这个叫库斯莫呼吸。好，下边一个呼吸呢叫做沉湿式呼吸。你看吃沉湿啊，沉湿式呼吸。那么这个沉湿式呼吸或叫沉式呼吸都可以。那么它的呼吸形式像什么似的呢？你看着啊，我给你画一个图，这沉湿式呼吸，哎，呼吸那么慢，哎，快，慢，哎，快，就像潮水似的。那么又慢慢到来，看涨潮没有啊？哎，达到高峰，然后又退潮。所以这沉湿式呼吸又叫做潮式呼吸，潮水的潮，又叫潮式呼吸。那这儿可以出一个题，那常见的疾病，那你比如说
颅脑重症的啊，颅脑的脑病，比如说心血管的、脑炎的、脑膜的问题。然后我再搁上一个糖尿病酮症酸中毒，问你哪一个是库斯姆呼吸，哪一个不属于沉实式呼吸，这题就完成了，对吧？还有一个这个叫什么呼吸呢？比奥呼吸，看比奥呼吸，又叫做什么？间停呼吸、间歇呼吸都行。哎，喘2口气儿，停了，不喘了。哎，过一会儿又喘去了，这叫间停呼吸啊，间停。那基本上都算重症。比如说这人要死的时候，老百姓说这人你看倒气儿呢，倒上几口气儿来，然后歇会儿又倒气儿去了啊，这叫做间停呼吸。好了啊，那么其他的这个叫做低通气呼吸，低通气呼吸。那么你比如说呼吸中枢受抑制了，外伤的问题，镇静药用的过大的问题，都属于低通气呼吸。所以在这儿咱们记住，一个是最有可能考的就是库斯姆呼吸啊，鉴于2个中毒，酮中酸中毒，还有尿毒症的中毒，酸中毒。哎，这个记住了。剩下的你看这个像潮水一样的，那脑血管意外，那你看低通气它也有脑血管意外，所以这样它就不考你了，那考点你就筛出来了。那么沉式呼吸怎么考呢？这么考，某人的呼吸特点是缓慢，然后高峰，然后又缓慢，这样的一个呼吸特点，那这叫做什么？这别选库斯姆呼吸了。那么缓慢高峰又缓慢，像潮水一样，那叫潮式呼吸，又叫沉湿式呼吸。这题就出题结束了啊。好，下边把刚才的题点再来强化。呼吸困难出现3凹征，哪3个地方的凹陷？你得知道吧？哎，注意3的地方记死了。那么是什么呀？你看胸骨上窝、锁骨上窝、肋间隙啊。你看这题出的挺有意思的吧？锁骨上窝、锁骨下窝，让你找。好，答案选 B 选项。好，再来这题要动脑筋答哦。呼吸困难依据病因可分为下列几种，但除外谁？你看我刚才讲肺源性、心源性、中毒性还有血源性，吸气性呼吸困难不就是肺源性里边的一个内容吗？所以它不，这个分类是不是就出来了？哎，答案选 E 选项。好，下边一题，下列哪项不属于呼气性呼吸困难的特点？那么呼气性呼吸困难，呼气延长吧，呼气费力吧，那么呼气的时候伴有哮鸣音，常见于支气管哮喘，严重出现3凹征，这是不是吸气性呼吸困难的特点啊？哎，所以答案选 C 选项。好，下边这一个题，左心衰竭引起呼吸困难的主要机制，刚才咱们推过了，左心衰堵车了，堵在哪儿？堵在肺了，所以左心衰肺淤血，答案选 A 选项。好，下边这是一道就基本上来讲是我们诊疗思路的一道题。那么这道题首先来看，这题就有一定的难度了啊。那么在这儿做一遍，后期你有可能还会遇到这道题。男性47岁，是一个扩张型心肌病，那么活动以后喘憋，看这儿边题眼在哪儿呢？卧床半年。咱们知道一卧床容易长什么？容易长血栓，这句话提示吧。所以这儿我教你什么呢？就是后期这样的题是我们考试的 A2 型题。你看我们前边做的大部分都是 A1 型题，对吧？那么就是 A2 型题考试的时候，主要考你的语文水平啊，考你的理解能力。那么每专家出的每一句话都有一定的意思，就是我们答 A2 型题答题公式第一，那么它的每一句话都有一定的意思。第二，那么我读完了这 A2 型题的题干的时候呢，我应该能够初步判断它大概是个什么疾病。你只有知道它是什么疾病，你才知道它的主要的这个治疗和主要的检查。好，那么长期卧床半年容易长血栓吧？下床排便后突然出现喘憋加重，查体呼吸是快的，血压还可以，口唇紫干，然后左下肺少许湿溜音，心界向左扩大，这是扩张型心肌病的特点。心率94，律齐。哎，第二个题P2 亢进， P2 代表的是肺动脉， P 代表的是肺动脉，2是第二心音。
好，第二亢进，双下肢没有水肿。注意，心电图提示右树枝传导组织。注意，我们在后期你在知识学习过程当中，心电图是你的难点。右树枝传导组织，我告诉你不一定有能帮助你提示太多的问题。我们正常人也可以有右树枝传导组织啊。好，那么接下来做一个血气分析，看这个病人氧分压48毫米汞柱，氧分压在这儿，它的正常值是95到100毫米汞柱。那么你看它明显降低了，对吗？哎，好。二氧化碳分压35，二氧化碳分压的正常值是35到45毫米汞柱，二氧化碳分压还可以。那么我读完了以后，这个病人有卧床史，然后有肺动脉第二阴亢进，有氧分压降低，那么卧床容易长什么？长血栓，对不对？那么实际上这个题，人家问你，我突然发生喘憋主要的原因，你是不是答肺血栓栓塞症？注意这儿我是带你分析这个题点，真正的考试在哪考？在肺血栓栓塞症那儿去考。这儿我只是告诉大家，对于这样的题我们怎么分析。所以答案选 B 选项，这是一个肺血栓栓塞症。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下边一个朋友叫发干又是我们所说的子干。这个子干的话，你看咱学呼吸系统学缺氧的时候是不是经常说呀？但是这里边有一个概念，比如说你朋友这份有一点小秘密，你把它知道就 OK 了。好，发干注意指的是血液当中还原血红蛋白或异常血红蛋白衍生物增多，使得皮肤黏膜呈青紫，我们又称之为发干。那么注意这个发干在哪儿？第一个题眼儿。那么你要看发干去，是不是经常看看他的口唇呐、指甲呀、甲床啊？那么什么疾病啊？我们讲肺、讲心、讲其他情况都可以吧？哎，注意，你知道心脏的病人啊，比如说这个心衰的病人有缺氧，比如说肺脏病变，你最知道他有缺氧，你知道他能有发干。那么另外这儿别丢。高铁血红蛋白血症这样的病人也可以有发干，所以其他检查部位等等，心肺疾患都容易理解。中毒一氧化碳中毒，明显的这个缺氧，对不对？也有，哎，这个别丢，高铁血红蛋白血症实际上它属于异常血红蛋白的衍生物。这儿小秘密，这是第一个秘密。第二个呢，咱来看看。它的发病机制里边，注意，我们正常人你血中也有一定的还原血红蛋白，那是量呢比较少，你可以不记，从来没人考你。但是当患者体内还原血红蛋白，这就是一个题，你没得说。那么还原血红蛋白的量超过50克每升的时候，皮肤黏膜就会出现什么了？出现发紫了出现紫干了。这儿要记住，那么紫干或叫发干，指的是血液当中，所以我这儿问你问题了，发干是血液当中的还原血红蛋白还是氧合血红蛋白？不许答错。考试的时候注意，内科考试的时候比较矫情，矫情什么？就矫情在这一些细节。我不是告诉你开篇就告诉你细节是魔鬼吗？就矫情在这些魔鬼的地方。记得是还原血红蛋白，这是一个题点。第二个题点那就是还原血红蛋白超过多少？30、50、70、90，让你选。好了，那么第二个呢，咱们需要理解一下工作当中的问题。工作当中的问题，你看着啊。如果你们遇到这道题，他问你发干是缺氧的表现还是呼吸衰竭的表现，咱们有时候分不清楚了。注意啊，那么我说了，就怕考魔鬼的地方啊。发干，那么底边一个是缺氧的主要表现，一个是呼吸衰竭的表现。那其实你觉得这俩都有，那不好答了，对吧？所以这一些魔鬼爱考到哪儿呢？你发现在你后期做题过程当中有5个备选答案，其中有
3个答案你很容易把它剔除，就剩2个这个答案你拿不准，这2个地方就是魔鬼的地方。所以记得发干是缺氧的表现，而呼吸衰竭典型的表现为什么呀？呼吸困难。所以要问你呼吸衰竭最典型的表现有呼吸困难有发干，选呼吸困难。这俩题别答错。好，那么如果问你缺氧一定有发干吗？那缺氧不一定。发干是什么？发干得是还原血红蛋白达到这个数值以后才表现的。我氧肺压的正常值是95到100毫米汞柱，那我低于比如说我80，我就可以有缺氧了，但是这时候面上不一定有发干所以把这几个概念倒腾清楚了。好，下边呢我们来看看临床上常见的病因，临床特点里边有中心性发干，有周围性发干。中心性发干那么多半来讲是你看着中心中间肺中间吧比如说肺功能受损、法鲁氏4联症，还有心脏法鲁氏4联症出现右向左的分流，还有肺内动静脉的分流。你看肺呀、心呀，注意别丢，还有一个异常的血红蛋白衍生物的增加。那高铁血红蛋白症、硫化血红蛋白症这几个也属于中心性发干里边的内容。好，这是中心性发干。那么周围性发干呢，就是一些淤血的情况。那么比如说循环衰竭、心排血量的下降、周围的情况，这都属于周围性发干。混合性发干就是全新的发干。所以它出题，那么你看把前边这儿肺功能受损，把4，然后那个肺内动脉，这不刚好构成选项的 A、B、C、D， 然后后边我再加上一个右心衰或加上一个其他，问你哪个不属于中心性发干，或者我搁上一个全心衰，还配上前面那4个项，问你哪一个属于混合性发干，那么这题眼就出来了好，下边看这道例题子干出现急剧病情严重，氧疗也没效，而且静脉血呈什么色了？深棕色。亚甲蓝可以使这个子干减退。那么你一看这个也肺呀、心呀，我们用不着亚甲蓝这样字眼，对吧？那么用谁呢？高铁血红蛋白血，高铁血红蛋白，深棕色，铁的颜色所以答案选 A 选项。好，那么下边这个知识点呢，是你的恋人恋人水肿概念您门考，组织间含的液体多了，对吧？那么有全身有局部一块的肿，这您门考。那么首先咱就来看看这个全心性水肿，那么组织间是一个弥漫性的非肿吧？你一摁一个科，这就叫做什么？凹陷性水肿题眼来了。但是甲状腺疾病是不是也有水肿？那你比如说粘液水肿，这时候你一摁它没有科，所以叫非凹陷性的水肿。那这儿的题就来了，哪一个属于凹陷性的，哪一个属于非凹陷性水肿来了，对吧？好，第二个题眼，这个水肿严重的情况的时候，是不是就可以出现腹腔胸腔这一些积液的情况但是注意看邵老师这个但是就是题眼了。但是我们所说的脑水肿、肺水肿，它的机制是比较特殊的，它不属于我们所说的水肿范畴。这就是开篇我带你做的那个题，哪一个不属于我们所说的水肿的范畴？那你看全身性的，包括甲状腺的，包括其他的，都属于我们讲的水肿的范畴，而脑水肿、肺水肿机制特殊不属于，所以这俩您就记住了，这题就在这儿考。尽管后期我们很多地方都讲肿的问题，但是那后期我们讲，你讲没讲过脑水肿？讲过吧？那脑水肿不会再单独说脑水肿是不是什么什么水肿的问题，不说了吧？胸腔积液你要考吧，所以他不再问你这个问题了，所以这个问题你在这儿给我解决就行了，其他的不需要你解决了。好，来看这道例题，下列属于非凹陷性水肿。
那我们当时讲甲亢的时候，甲亢那句话就写着是一个非凹陷性水肿。那么在这儿考，那么非凹陷性的水肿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粘液性水肿。好，下边呢，那就是水肿这个机制。水肿这个机制在这儿您先当朋友对待。那么后期当我们讲渗出液和漏出液的时候，要仔细讲解水肿的机制。好，首先来看一个呢是胶体渗透压的降低。那么胶体渗透压降低，胶体的主要成分是谁呢？是蛋白。那你比如说营养不良了，或肝硬化腹水了，肾病综合征了，都会发生低蛋白血症。那么胶体的作用是什么呢？胶体的作用，它是吸收水分，让它进行全身的循环。那么如果这个胶体渗透压降低了，吸水的能力不行了，那么水就在组织间液留着了，就形成水肿了。好，这是第一个胶体的作用。第二个是毛细血管内静水压增高。那么毛细血管内静水压增高，多见的情况就是一个血液循环回流障碍，比如说右心衰竭的病人，腔静脉阻塞的病人，那么血回不去了，就在外边淤着了。血回不去，在外边淤着了啊。那么毛细血管静水压增高，这儿您先留有印象，别背啊，别背，后期去学。好，再有一个呢是毛细血管通透性增加。那么通透性增加，这些大分子的东西，那就相当于你看啊，那么我本身我有这么点的通透性，那么现在我通透性一高了以后，大量的东西就进入哪儿去了？组织间液了。导致水肿了。另外一个淋巴回流障碍，那受阻，那肯定有水肿发生。所以说，你看淋巴回流障碍、毛细血管静水压增高，都是回流受阻啊，都是回流受阻，那么就会水流畅不通，不就引起水肿了吗？再有一个呢，胶体的那个成分低了，吸水的能力不行，那在组织间隙那越流越多，不就肿了吗？好，这是水肿的机制，在这儿做朋友了解。好，下边这儿是一个题点，各种水肿的临床特点。我们讲了这几个水肿，比如说心源性水肿，从哪开始？这是一个题眼，注意从下垂部位开始，低垂部位开始啊，这是心源性水肿，它的特点，低垂部位开始。所以当你们遇到这道题，低垂的理解，尽管书上说的是字儿，那咱临床一定要理解。比如说有一个病人。一个心衰的病人，心源性水肿的病人，这个病人取仰卧位躺在床上，那么你说他水肿的部位是在双下肢还是在腰底部？仰卧位躺在床上，是不是在腰底部体现的是下垂低垂这个地方啊？好，这题出题结束。那么第二个是肝源性的水肿，它也是从足部开始，那么它的题点在这儿份。腹水是它最突出的晚期最突出的症状，肝源性的肝硬化腹水，对吧？哎，这是它最突出的症状。好，那么第三个呢是肾源性的，肾源性水肿，那么大部分是从哪开始？从眼睑开始。那你有时候第二天早上睡醒了，眼肿了，人家怎么说？你看看肾脏吧，是不是这么说呀？哎，肾源性水肿。好，还有一个是营养不良性水肿，这个营养不良性水肿也从哪开始呢？也从足部开始啊，从底下开始。那么，但是这个营养不良性，营养不良它先消瘦，然后再出现水肿。好，还有内分泌代谢性的，那比如说甲状腺问题，对吧？哎，一般的会出现颈前呀、眼周啊，这就不特异了啊，这就不特异了。而且相对比较少见一些。哎，那你看这里边，你看凹陷性水肿，基本上这儿的出题 A、B、C 出完了以后，看着这一堆前面都是可凹陷性的，那么这儿份内分泌代谢性的，一般的来讲，多数情况是不可凹的。你看前面都是事实，它这可以出现个否，那这就是一个题眼了吧？哎，这是一个 D 选项的题眼。那么哪一个是非凹陷性水肿？就来了。来，再来底下看一看，在发展速度里边，在这一堆里边，你看都缓慢。哎，一题眼来了。这一堆水肿里边，谁的速度比较快一些？发展速度，肾源性水肿发展速度比较快。这不就 A、B、C、D、E 这一篇儿？那么给你送来一个分值的地方。
后边常见的这一些疾病，您做个了解，因为疾病里边都要讲，比如说心源性水肿，那么多半是一个右心衰竭引起来的。那么右心衰会有什么表现？颈静脉怒张，后期我再讲，先搁这就行了。好，那么如果是肝源性的，多半是肝硬化引起来的，那可以有肝脏的肿大、肝长、蜘蛛痣，对吧？哎。如果是肾源性的，那肾脏的问题，血尿蛋白尿呗。如果是营养不良性的，那么营养都不够了，它是不是瘦啊？所以它的以消瘦、体重下降为主。那么内分泌的，那您看是甲亢啊、甲低啊，都视情况而定就行。疾病我不在这儿做重点讲，我只在这儿讲症状考什么。OK， 好，下列因素当中支持心源性水肿的，那就是刚才咱们所说的这个颈静脉怒张。为什么？我说了，欠你一个解释，放到后边给你进行讲解。好，来下一个，先消瘦后水肿的，是不是咱们说的营养不良性啊？好，下边一个关于水肿描述下列哪项不正确？心源性水肿从低垂部位开始，肾源性常伴有高血压，营养不良性的先消瘦后水肿，肝脏性的、肝源性的以腹水为主要表现。来，甲状腺功能低下的都是常出现两下肢凹陷性水肿，错了吧？哎，比较少见。好，这个是关于水肿概念的描述。来，下边一个全身的水肿，我们刚才讲的心的、肾的、肝的，还有甲内分泌代谢都是一个全身的，而这个丝虫病它属于局限性的水肿。好，这是我们讲的水肿的重要知识点。好，接下来咱来看腹痛。注意，腹痛是临床上一个大的症状，就是它是一个大腕儿，很多病都会引起腹痛。一个是腹痛本身消化道的这一些腹部器官出现问题可以，另外一个心脏呢可以吧，有一些比如说老年人不典型心绞痛，尤其下壁心梗啊等等，那可以累积到腹部，或者这个肺炎下叶也可以累积，所以腹痛在临床还有一些妇科疾病也可以，所以腹痛在临床上误诊率是比较高一些的。那么根据起病的疾患就分为急性和慢性。那么首先咱先来看腹部自己的问题。那么腹痛你先把腹腔这些脏器的位置搞清楚，那你就能够判断出来是哪一种情况。比如说这个病人他的腹痛在中上腹，那这中上腹是什么呀？是不是有胃、有十二指肠、有胰腺，这一块是中上腹啊？哎，如果是一个中上腹，那这是诊疗过程当中，那你就看看初步考虑是胃啊、十二指肠啊，还有胰腺。好，那么如果靠右一点，右上腹，那你是不是这边是不是胆囊啊、肝脏啊？那你就考虑是胆囊和肝脏的。那如果右下这是不是一个阑尾的脉试点呢？好。那么如果是中腹部脐周这一块，脐周这一块是哪儿啊？是小肠。而结肠呢，那一般的来讲靠下，对吧？结肠是不是靠下呀？左右下腹部等等。那么剩下的你看膀胱炎、盆腔炎，还有一些早期的异位妊娠的破裂，一般的是不是都在下腹部这点啊？所以根据不同的地方，那可以考虑不同的疾病。另外注意，如果弥漫性的部位不固定的，那腹痛啊，然后你再摸肚子板的板状腹这样的很紧张的极紧张，这是不是一个急性弥漫性的腹膜炎呀？或者考虑其他的情况，那你比如说机械性的肠梗阻、急性的这个出血坏死性的肠炎，还有一种情况叫做过敏性紫癜，有一型叫腹型，也可以出现这些。所以腹部的疼痛症状多多，病变多多。好，那么咱们再来从性质上边再来判断出几个疾病。那你想，如果这个疼是一种像酸一样烧你的这样的疼，那是不是跟这个胃酸分泌过多有关系啊？哎，烧灼样的疼痛跟胃酸分泌，左边你比如食管炎，反流性食管炎，胃的东西反流了。好，这是一个
那如果说是一个剧烈刀割样的疼痛，那是不是这个东西从这钻出来了呀？哎，那么考虑是脏器的穿孔。比如说这个病人，这题会经常考的啊，突发的中上腹剧烈的刀割样的疼痛，那么你是不是考虑的是溃疡穿孔的可能性最大了？哎，立马拍一个腹平片儿，人家告诉你有膈下游离气体这样的字眼，那是不是你考虑溃疡穿孔啊？那如果这个病人的疼痛是一个剧烈的阵痛、绞痛、辗转不安，那这就是一个什么呀？这是一个石头在闹腾啊，考虑的是石头问题，那个胆道的石头或泌尿系的石头。那么如果是这样的一个疼，钻来钻去像虫子似的钻顶样的疼痛，那就是胆道蛔虫啊。如果是这个疼痛持续剧烈，都把你疼死过去了，这是一个急性的胰腺炎，出血坏死型胰腺炎。那么如果是持续，然后紧张，腹壁紧张，有压痛，有反跳痛，摸上去像木板一样的，这就是一个急性弥漫性腹膜炎。所以这个消化系统在我们考试过程当中，它大概占的分值应该是最多的了吧？涉及的症状多，范围广。好，下边呢，咱来看看这个疗程里边，慢的咱就不说，你就慢慢查去。首先，针对一个，我们不是说把它分为急性和慢性吗？针对一个急性的话，那你看看，首先急性的话，看看它有没有典型的腹膜炎的这些体征，就是刚才咱们讲的那些征啊。如果它虽然来的时候很急，但是它也没有那一些阳性的体征，您就慢慢查去，血尿便呀、生化呀、腹部 B 超啊，您就慢慢去查去就可以了。那么如果有典型的这些腹膜炎的体征，您可以从以下几个情况还考虑。那么如果是告诉你突发的刀割样的疼痛，那你是不是考虑有穿孔啊？那你是不是要首选检查？这是一个题眼儿，我说这题老考了，拍一张腹平片儿，然后告诉你有膈下游离气体，你考虑是溃疡的穿孔。那么如果是膈下有气液瓶，那这儿考虑的是肠梗阻。所以看这儿，这是一个题眼，这是一个题眼，那就看这个腹部检查结果了。那么另外一个呢，是不是还可以考虑急性胰腺炎？急性胰腺炎那有什么？有胰腺的肿大，我通过 B 超就可以吧？哎，通过 B 超就可以。所以有时候 CT 都不是那么紧急选，我们一般都首选 S 线或者是腹部 B 超检查。那么那这样你就可以把那些急症的穿孔了、梗阻了、急性胰腺炎了，把它鉴别出来。那么如果说这个病人你做腹平片做什么没有什么这一些，或没有典型的腹膜刺激征，就是一个局限性的，那你比如说墨菲氏征，这个墨菲氏征在技能培训要给大家讲，对吧？那么你一般的是不是考虑的是胆囊的问题呀？墨菲氏征。那么基本上机能操作方法，用你的这个拇指放到那个腹直肌外缘和肋弓交界点这个地方，那这是操作方法，您先甭管啊。然后让病人做深吸气，你观察病人情况，病人吸突然疼，憋住气，或者突然不吸了，那这称之为墨菲氏征阳性，见于急性胆囊炎的病人。那好，还有一个点是在这儿呢，麦氏点压痛，那见于谁呀？见于急性阑尾炎。所以我们对这些紧急情况、紧急疾病做出一个初步的筛选，剩下那一堆，那您就慢慢去查去吧。您慢慢去查，我们不再过多的讲解，这是它的流程。好，用题强化。这个病人28岁，突发上腹部刀割样的疼痛，既往有胃部不适，饭后可以缓解。那么这个饭后缓解的，这是不是12指肠溃疡的特点呀？然后再查题有全腹压痛、反跳痛这些字眼儿，那你考虑的什么？哎，溃疡穿孔。好，下边关于急腹痛的说法，哪项错误？那答这样的题，您就一个一个顺着说就行。是临床常见的症状之一，那么主要是腹腔内脏器器质性病变或功能性失调引起来的。来看 C 选项。疼痛的部位就是病变部位吗？那不一定吧。哎，
伴随症状可以提示病变的部位及性质，既往史有助于诊断，这都没问题。答案选 C 选项。好，那么如果遇到这道题，急性腹痛的程度由轻变重，那多半都是炎症的情况。你看啊，穿孔一下子就很重，对吧？所以多半考虑是炎性疾患，是这个特点。来，注意这题容易答错。典型的急性阑尾炎腹痛开始的部位，这题有人直接就选右下腹。那么开始在哪儿呢？开始不是在右下腹，阑尾炎是一个转移性的，最后转到右下腹这儿了，对吧？开始是在脐周这儿，所以这个题设计的很可恶，很多同学直接就选右下腹，见到阑尾炎右下腹完事儿了。所以那么没有那么便宜的事儿，没有那么。来，再来一题，女28岁，间断性的下腹痛，然后呢，大便每天2到3次便稀，没有脓血，便后可以缓解了，粪便检查啥事儿也没有。那么这个实际上属于一个什么呢？属于肠积惹综合征啊，属于肠积惹综合征。好，下边看这题，这个病人女性39岁，突发腹部疼痛伴粘液血便，1个月前开始腹痛，然后呢自己感觉到有块儿的东西在这窜来窜去的，看到这个字眼了，消瘦苍白腹胀，一看到什么消瘦这2字眼，第一反应是消耗性疾病。消耗性疾病谁可能性？癌的可能性最大，这么解释吧？所以下腹正中可以闻及一个肿块，一看这儿基本上答案已经出来了，这是一个什么呀？直肠癌。那么为了进一步检查，你就做什么呀？直肠直诊的检查。好，那么处理干嘛呀？那手术呗。那么这题就等于白送题。好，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给大家讲解的腹痛这一部分的重要知识点。